号外，有人发现杨洋抖音账号的演员认证被撤销了。评论区的网友全都在幸灾乐祸的道友，有人怀疑杨洋这是被业内封杀了吗？不然为什么取消认证呢？我的人间烟火自从播出后，可以说是平等的创飞了医疗界、消防界、教育界、学校、福利院等多个领域。女主许沁身为外科医生，不遵守医疗规章制度，又给病人看牙，又急救。你以为她是全能医生吗？不，急救操作也不到位。在灾难现场，没问过孕妇意愿，直接决定生抛孕妇。有的医护人员表示，受许沁的影响，现在一天要开2个会，还要重新考核急救操作。因为许沁偷麻药，药房的医生晚上还要加班查对3年的毒麻药品记录。有的医学生包扎急救课全体重修，还改成了每学期必修，连医学伦理都改成了闭卷。因为原著中男女主在高中厕所里发生了关系，有的学校更是直接拆除了厕所门，并且不允许学生在厕所逗留超过10分钟。剧里聪明的许沁说，2条平行线也是可以相交的，导致老师的教学计划也被迫修改，生怕学生觉得这句话是对的。更歹毒的是，因为这部剧，本来福利院里有机会去往新家庭的女孩子，也因为领养人害怕养出许沁这样一个白眼狼而被放弃。而且这还是第一次看到小说改编成电视剧后，连带着小说原著也被喷得体无完肤的。原著作者连夜上晋江锁章节，这部剧的骚操作不止如此，男女主表达浪漫的方式也让人接受无能，他们居然拿着灭火器当浪漫的玩具。这个剧情播出后，立刻引起了网友的广泛热议，纷纷质疑会教坏小朋友。有些年轻人根本不懂这些，只会效仿电视剧玩浪漫。消防也赶紧站出来科普，消防器材是不能当玩具的，而且灭火器不能用来玩乐，这个举动是违法行为。这是什么样的脑洞才能想出来的剧情啊？连央视都看不下去了，站出来点名道姓的批评你是我的人间烟火。除了这一些以外，男主杨洋的演技也让人感到十分不适。我们暂且不提正常人的睡姿是什么样的哈，但即便是消防员也不可能是这样睡觉的吧？这样睡真的不会得颈椎病吗？还有男主打球的时候，即便是在跑动也要将腰杆挺得倍儿直。女主被父母接走，热恋小情侣面临被分手危机，女主哭得稀里哗啦，杨洋却在追车时整理头发。哎，难怪大家会嘲讽他的表演，看看岳云鹏的追车是什么样的，这才是能让观众们产生共情，和主角们一起哭的演技吧。还有男主牙疼时做的表情和动作，这确定是牙疼吗？男主牙疼不疼不知道，反正网友已经开始皱眉搓手了，无时无刻不在皱的眉头，演着演着突然看向镜头的眼睛，这是在拍恐怖片吗？除了演技有问题，杨洋在理解角色上也有很大的问题。当初在拍摄《盗墓笔记》时，杨洋对张起灵这个角色只有一个理解，面瘫。播出后果然是不出所料的端，像个刚安上4周的机器人。同样是出演张起灵，萧宇良饰演的就成了经典，而且对于角色的理解也是更加的深入和到位。其实关于杨洋的演技，早在很多年前就已经有批评声了，但杨洋却一直沉浸在粉丝的无脑吹捧和工作人员的夸赞中，甚至连他自己都拒绝接受外界的批评。一开始大家都是针对剧里角色宋焰在提问题，毕竟戏里角色不上升到演员大家都懂，但是还是有一部分人有一些偏激，导致网络上对杨洋的负面评论有一些多。而后杨洋在面对环球时报的采访时表示，网络上的事情不用太过在意，看一看就行了，踏踏实实的演好每一部戏，问心无愧。这一下网友们的情绪瞬间被点燃了，问心无愧。宋焰的角色塑造确实是有很多问题，但是杨洋在呈现宋焰时也没有做得很好，端游装是大家对他的评价。永不服输的中国网友面对杨洋的这句问心无愧，就开始戏拔杨洋的油腻史了。在2016年，杨洋参加从你的全世界路过的路演活动的时候，吃东西的样子，他只是一颗豆芽，他做错了什么要用这种方法把它吃掉啊？在之后的采访中展示了自己的自拍方式，不仅没有觉得帅，还一股油腻腻的感觉。果然，帅而不自知的帅哥是女孩子眼里最帅的。2016年参加快乐大本营的时候，在谢娜的一声声杨洋你又好看了和网友们的一声声尖叫中逐渐迷失自我，在自拍环节直接放飞自我。后来在合资摸物的环节，所有嘉宾都是正常走流程，到了杨洋这里就开始给自己加戏。何炅直接就在一旁说，现在是在耍帅吗？之后碰到箱子里面的物体时，杨洋后退了几步，这也是正常反应，可最后还 wink 一下是几个意思呀？
在《三生三世十里桃花》里面拉一个面，硬生生看上去像是耍了一套杂技，让人唏嘘不已。在2018的《舞动乾坤》里面，其演技更是让人夸不出一句话，又油又尴尬，看的人都能直接抠出一座魔仙堡了。在2019年《全职高手》剧的题材有一些神似《微微一笑很倾城》，但是杨洋的演技却远赶不上《微微一笑很倾城》里面的自然。曾被质疑油腻的黄晓明一顿被叫做油腻教主，而他现在却去油成功，在新剧《潜行者》中献上了让人舒适、足够精湛的表演。黄晓明能去油成功，完全是他听劝，知道反省自己。老祖宗都告诉我们了，听人劝，吃饱饭。你说我的人间烟火这部剧最大的问题还是剧本，而杨洋遭受此劫难却是因为演技。毕竟除了女主之外，其他演员都用演技扛住了这稀烂的剧情。真的很怀念当初拍《红楼梦》时的杨洋，那时的他清新自然，像一块璞玉。2010年，杨洋饰演的少年贾宝玉的《红楼梦》播出后，杨洋身上清冽的少年气质就被吸引了一大批粉丝。而杨洋也凭借着这部剧获得了第4届 BQ 红人榜的年度新人奖，这对于初出茅庐的杨洋来说可以说是个不错的开始。之后几年，杨洋也是邀约不断，可以说也是有能力才能吸引到这么多导演的邀请吧。但是杨洋的事业开始走上巅峰，还要数2015年。在2015年，杨洋出演的《暴走神探》、《左耳》、《盗墓笔记》、《旋风少女》都先后播出。杨洋在《盗墓笔记》中的角色是小哥张起灵，在《旋风少女》中饰演的是大师兄若白。这2部剧都大爆特爆，《盗墓笔记》刷新了年度电视剧点击率，视频网站播放量年度第1。杨洋也是在2015年火遍全网，基本上爱看电视剧的人在2015年都认识了杨洋。杨洋获评一线顶流男明星是在2016年。首先，央视的态度就说明了一切。央视邀请杨洋参加2016年的春晚舞台，杨洋欣然赴约，演唱歌曲《父子》。随后又有一部电视剧《微微一笑很倾城》和一部电影《从你的全世界路过》上映。杨洋在《微微一笑很倾城》里面饰演的肖奈，可以说是狠狠地俘获了少女的心。只能说，谁不喜欢干净清爽的肖奈大神啊？不仅是电视剧《微微一笑很倾城》火爆了，电影《从你的全世界路过》也是战绩颇丰，直接拿下了8.14亿票房的好成绩。可以说，那时候的杨洋真的是满满的少年感，就像是一个未进社会的人一般，眼神清澈单纯。那时候的杨洋能拿下这样的成绩，也是因为有这个实力。2015年和2016年可以说是杨洋的最巅峰的2年，而且如今已经31岁的杨洋，戏还是离不开电竞、青春偶像、校园等这些题材的爱情剧。杨洋也应该做一个转型，将自己的戏路打开，让我们期待做出改变后越来越好的杨洋吧，也期待杨洋给我们带来更好的剧。